买了4包的会比较划算，家里面有3个人的，买4包给你送5包辣椒面，像这种样子才合到8块9一包豆干，给你送5包辣椒面，是不是好狠呐？对，来到这里的话，主播请客，主播给他们免单，快过来吃，甩锅美女快点！喜欢吃豆腐的话，过来这里吃。赶场这个街上我发现还很热闹的哈，这个点呢还好多人。只要他们喜欢吃，来到我这里的话，都可以吃上1口2口哈，都可以来我这里吃。还有最后的16单，最后的16单，拍完就要下播喽。对，拍完就要回家做豆腐去喽。今天晚上又是通宵达旦做豆干哈，来喽。晚上做豆干，真的是在哪里？在乌沙街上。那稍微咱进来小点点，再不要搞空的哈，咱进来点哈，咱进来再挨着一点点，暖和一点点哈。这豆腐可以放15天，像这种样子收到货，没有漏气的情况下，可以放15天，放到冰箱，然后再给你送上辣椒面，好不好？不是在昆明嘎，天不在，昆明的朋友赶紧下单，今天下单，明天给你发，1天2天就可以到你家了，到时候你就可以吃上我们家的豆腐干了。咱过来点，不要往那边推，往这边，手机在这点，你往那边推，人家看不到你。往这边来，镜头在这里哈。还有12单，姐妹们，还有12单，喜欢吃豆干的朋友哈，1号链接最后的12单了，抛酥酥嫩闪闪的豆干，最后12单，9块9包邮到你家哈。来喽，来喽！天菩萨，这味道也太好吃了吧哈！这才是贵州罗锅该有的味道哈。然后我再给他们加点辣椒面，都忘记了哈，给他们再加一点点，站不起来了，我手抖一点吧，因为有姐说手抖一点。皮夹克太会吃了，买1袋送2袋辣椒面，没有送1袋，买4袋豆干送5包辣椒面，买2包豆干送2包辣椒面。如果觉得辣椒面不够吃的，可以到2号链接单独买1单，随时随地都可以做罗锅来吃哈。稍微站前来点，叔叔，都可以做来吃。9块9包邮的豆干，买不了吃亏，买不了上当哈。来了，继续吃起来。他家不好吃别买，对我家不好吃，但是我家卖的单量最多哈，可想而知，我家卖了几10万单。你说哪家的好吃？你告诉我，看一下还有哪家卖的单量比我家的更多。去看一下，喜欢的人群会更广哈。豆干像这种样子，很泡很嫩的豆腐干，炸出来这么泡这么嫩。对，你看好多人吃过的都说好吃嘛，真金不怕火来炼，是不是？看一下单量就知道了哈，看一下销售单量就知道，证明这么多人都喜欢吃的豆干，那它就不赖哈，它就差不到哪里去。来，继续给它搞出来哈，这个继续给它炸一下。1号链接还有最后的8单，最后的8单，姐妹们，现在拍，今天发，这天有啊，这有。啊，就这种，哎。不好吃别买，对对对，不好吃，不好吃你千万不要买，但是不耽搁别人买哈。别人他们都是自己有脑筋的，他们自己会思考的。当然我们也做不到人人都喜欢，肯定也会有人说不喜欢的。你看我今天从早上开到现在，有这么1个人来说不喜欢吃，那也是属于正常哈，再正常不过的事情了。不可能做到人人都喜欢嘛，那就人民币都有人不喜欢，你还别说这是吃的东西了哈，还别说这是豆干了。喝口水先哈。对，雪梅来了 ，Hello， 好久不见。对，买了3次了，味道多好，你看他们都买了3次了。还有最后的5单，对，有的人是同行哈，有的人是同行故意来搞的，管他们的，反正他们自己去刷，买的人都会看销售单量的嘛。我们自己都卖了那么多的单，我卖了几个月了哈，拿回去炸来不好也会不好吃的，这是实话哈。送我2包豆腐吃可以啊，可以，但是你要把你的地址填上，不然我不知道嘞哈，不然我不知道给你该搞到哪里去。
大家放心的购买。对，喜欢吃这豆干的朋友可以放心的吃，放心的买。